我们刚才已经写出来的 K 点坐标这样子做了，那个图怎么画？你是应该自己会画 ，A、B、C 三个点，中间一个 P， 面积比例 M 比 N 比 K， 有没有同学忘记？忘记了自己看这个图。对，中间有个 P 点，这是 A 点、B 点、C 点 ，M 比 N 比 K， 这个是它的图。好 ，OK， 好，可以哦，这个图可以哦。好，那我们来看这个哦。结果你得到老师 K 点坐标是这样子算 ，P 点坐标是这样子算。现在你把它转换成向量的时候，你有没有看到向量跟坐标有什么差别？你叫 K 点，我叫做 OK 向量；你叫做 P 点，我叫 OP 向量。所以我们讲过一件事情，你一个坐标可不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向量来看？可以。那个向量呢，你就是把它当成原点到那个点的向量。所以如果我现在把这个 O 点当成原点来看，可不可以？可不可以？也可以啊。其实这个 O 点就是原点嘛。老师，你的坐标是这样子算，那我为什么向量可以这样子写？因为我就把你当成向量嘛。你看 OP 等于 OA 加 OK 好 ，OA 加 OK 写好。那你的 OK 改用上面带，你看你的 K 点用上面带好，带完之后下面得到的结果改成 OA、OP、OC， 是不是一模一样？好，到这边可以了。好，所以我们现在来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推导，叫做三分点公式变成三分点向量合成。就是利用三个向量去合成一个向量。我们前面都告诉你说，只要用两个非不平行的向量，就可以合成平面上任何一个向量，而且组合法为一。那我现在告诉你，我也可以用三个。但是这三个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用的这个向量有一个特征，就是要找到面积比。好，要找到面积比。好，那反过来讲，我也可以从这个结果去得到面积比。好，但是我们现在先讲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得到这个结果的时候，我刚才就是说，从蓝色这件事情转换成红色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好像是把一个点坐标当成做那个什么向量来看，就是 K 点把它视为 OK 向量 ，P 点视为 OP 向量，这种 label 来看，那这个时候的 O 感觉好像就是原点，对，好，那我现在要告诉你说，今天如果你给我一个三分点的图形。那这个时候，其实这个 O 不一定要用原点来带，你什么点都可以。那我怎么样去证明说什么点都可以？那这个证明方式很简单，来看一下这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认定这个式子已经对了嘛，对不对？好，那为了要方便我们等一下看，我现在先帮你画一个图，让你不要忘记那个图。三角形 ABC 内部一点 P， 那 P 点坐标，它告诉我 M 比 N 比 K。好，这个是我的图，这样可以哦。好，那我要怎么告诉你说，其实那个 O 点不一定要是原点，什么点都可以。我们的说明方式很简单，因为你告诉我 OP 向量等于这样子做嘛，那我为了要告诉你说，我可以用随便别的点来做，所以我今天就决定让 OP 向量那个 O 如果现在认定是原点，我现在让它先到不是原点的点。好，那另一个东西叫做不是原点的点，我们称它叫做 O 不让 ，O 不让不是 O。那这个时候我就把上面这个式子可以把它改写成哪一件事情，你知道吗？叫做 O 不让加上 O 不让 P， 会等于 M 加 N 加 K 分之 M 倍的 O 不让加上 O 不让 K， 加上 M 加 N 加 K 分之 N 倍的 OP 向量，我把它改成 O 不让加上 O 不让 P， 再加上最后一个向量叫做 M 加 N 加 K。分之 K 倍的，没错。它本来叫做 OC 向量，我把它改成 O 不让，再加上 O 不让 C， 可不可以？对啊，我这样来改写，其实就是把你的 OA 向量改成 O 不让再加上 O 不让 A。那我为什么要写成这个 O 不让 A？ 因为我的 O 不让不是原点，我现在有没有告诉你它是哪个点？没有，随便我。所以我今天只可以让我的 O 不让跑到别的地方去，不是原点。好，那我为什么要做成这样的感觉呢？因为做成这样的感觉的时候，你可以得到一种现象，那个现象就是，你看哦，我先画线给你看，你这里是不是有个 O 不让？那你知道哪里还有 O 不让？这里，还有这里，还有这里。等号的右手边有3个 O 不让，这3个 O 不让，请问一下乘上那些系数之后加起来，是不是刚好是一个 O 不让？这里刚好也一个 O 不让，所以左是有一个 O 不让，右是也有一个 O 不让，所以我可不可以说，经过整理完之后，他们会发生什么事？它会被抵消掉。小米超晚上的。为什么要查不到你哈？好，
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得到这个结果。老师，其实我不一定要从原点出发，我随便一个点 O 不让 P， 就是随便一个 O 不让。你今天原点如果在这里，我现在说我随便一个点，我对 O 不让 P 这个向量，我可以利用 O 不让 A、O 不让 B、O 不让 C 去做出一个线性组合，而这个线性组合的比例原则刚好会跟它面积比例是不是一样？有没有错？就没有错了。好，到这边可以吗？可以接受吗？可以啊。好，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很重要的结果。好，那这个结果我们来看这里，又懒得写，所以我就告诉你说，今天如果你知道面积比例之后，基本上这个 O 叫做任意点。我们称这个时候，你三分点公式最后这个 O 为任意点。所以一定可以写成这句话，一定可以写成这句话。好，所以三分点公式呢就成型了。好，那成型之后呢，它最后可以推导出两个很重要的样式。那个样式就是因为你已经证明它是任意点都可以成立了嘛，对不对？任意点都能成立的时候，所以我们就开始提出了要求。我们要求你的 O 点，那个任意点的 O 点其实就是 P 点。你现在是不是在做 OP 向量，对不对？那我现在把你的 O 点都改成 P 点的话，请问一下，这个时候 O 改成 P， 你就会造成 PP、PA、PB、PC。而所谓的 PP 向量就是什么向量？零向量。啊，零向量好，那这里会有 PA、PB、PC， 老师我只留分子乘上去，因为我把它们的分母都怎样乘到左手边来。那为什么要乘到左手边？因为左手边现在是零向量，乘什么倍数都还是什么零向量，所以最后我们得到一个很重要的结果。就是你们会在学知跟讲义里面很常看到一个题目，我告诉你有一个向量跟一个向量跟一个向量经过什么倍数什么倍数什么倍数加起来会等于零向量，请你看到这个东西，你要想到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想到的就是这个图，你就会想到这个图。哦，老师，你今天告诉我有一个 m 倍的 PA 加上 n 倍的 PB 加上 p 倍的 PC， 最后会等于零向量，那代表什么 ？P 点在三角形 ABC 中间，而且面积比例 AB、AB。就是倒推了嘛。我们告诉你这个图就会有这个结论，好，那这个结论就可以推到这个图。那你不用在那边画半天，用重心性质去想它，因为你就是重心其实就是三分点的一种，因为重心它可以让面积变成几比几，1比1比1啊。那所以难怪它可以用三分点。OK， 好，所以我将 O 点视为 P 点的时候，我就可以得到一个很重要的结果，就是这个结果。好，那如果我将 O 点呢改掉？题目一开始的这个结果，我把 O 点改掉，我改成什么 A 点？我把 O 改成 A 点，这里就改成 A， 这里就是 AA 就是谁？你就不要写了，所以就写 AB、AC 好。所以经过整理完之后，把 O 改成 A， 你就会写出这个结果，你就会写出这个。老师，这个有什么啊？这个问题我记得我把它放在应该是学字里面。我们讲也没有关系。哦，好厉害！36页的第8。好，36页第8题，看一下这里。不会是小老师，替我准备好。36页第8，好，看一下这一题。你有了这个式子之后，这一题就迎刃而解，它不会那么复杂。他说三角形 ABC 内部有一点 P 啊。那三角形 APB 的面积比上三角形 PBC 的面积比上三角形 PCA 的面积2比5比3。哇，那讲那么复杂，所以光第一句话，基本上我们就可以怎么样？稍微把这句话画成一个图，来帮助思考。所以这个图我画，三角形 ABC 内部一点 P， 写好。那它给我们面积比例刚好是2比5比3，所以2比5。好 ，BC 比3，我画了。好，所以他今天问我 AB 是什么？我们这个很难写，一开始就那么顺畅，但是我很会写。老师，其实我知道 P 点坐标就会等于2加3加5分之5倍的 A 点坐标，2加3加5分之3倍的 B 点坐标，加上2加3加5分之2倍的 C 点坐标。我们用的比例就是，你给我3个比例，我把它加起来。那为什么我知
知道是几倍的，就有点像分点公式啊，我们就是交叉嘛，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两个比例都有碰到 A 啊，所以这个没有，所以它就只乘上 A。OK， 好，这是坐标嘛。啊，向量法的我们是不是已经推过了？向量法就把坐标直接当成向量来看了，所以我们就可以快速把它当成向量来看，它就变成，你看它是向量。好，老师，那人家问的又不是这个，你为什么写这个？哦，因为我一开始我还不会，所以我就先慢慢写，先写我习惯的3分点。啊 ，O 点既然是随便的点，所以这个时候我会默默的再将 O 点视为什么点就好 ？A 点，好，那第一题就结束了，对不对？好，不然的话，你这一题你要用什么方法？你要用重心的方法去写，那很麻烦。好，所以重心我不可能用它了，所以我把 O 点改成 A 点之后，那上面的题目就变成什么 ？AB 向量，它们就是题目了。老师，那右手边这里会有什么？那这里会有 AA 向量，不用写 ，AA 就不用写了，就0啊。因为接下来就会写 AB 啊，你就会写什么 AC 啊？那这个比例也刚好抄上3/10多少3，后面是2/10，看结束3/30，你看就结束了。好，但是我跟你讲，我现在这是带你练习哦，有没有可能有那么一天是我给你第2题当线索，就改问你，请问一下，那你知道上面这个线索的答案是多少？也就是我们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是可以互相当问题，这个当线索，这个当问题，这个当线索，这个当问题，是可以互推的。我刚才就在告诉你，它可以互推。OK， 好。那下一个呢？老师，他问我 PA 等于 R 倍的 PB 加 PC，S 倍的 PC， 那怎么办？那个 R 跟 S 我不会算，这我也不会算。对，但是我记得好像可以把 O 点当什么点？我可以把 O 点当 T 点来看。如果我将 O 点把它当成 T 点来看的话，那我就会看到 PP 向量就是0向量，就会等于多少？5/10倍的 PA， 加上3/10倍的 PB， 加上2/2倍的 PC。他写的这个跟题目有什么一样？题目不是要问你 PA 等于什么吗？那你是不是就把 PA 保留住，剩下的东西都怎么样？移项整理到左手边，或者是你把这个东西移到左手边。把它的系数再怎么样乘回去、除回去，那你会得到 PA 等于什么？有没有？懂吗？好，所以这个题目就结束了。好，所以这个题目呢，我把它解完了。因为这件事情我10是可以拿掉的。那我经过整理之后，我可以得到我移过去的话 ，O 那个0向量减掉5倍的 PA 向量就是-5倍的 PA 向量，我再将它-5除过去，你就会得到这个现象。好，这就是结果。好，所以这个答案直接结束。负的。好 ，OK。好，所以有了这个结论呢，我们在写题目的时候就会变得比较简单。OK， 这样可以吧？3分点公式哦，很重要。你你说老师我要会证吗？我跟你讲，课纲里面没有人教你这个东西怎么证，他只有考你这个问题。他就问你，你会不会解这一题而已？就这样考而已。是不是有第1题啊？第1题我忘记写了。第1题就在这里了，1、2、3，好，答案结束。第1题就是我们写的这个，好 ，OK， 好，所以这3题就结束了。好，那请你记住一件事情哦，我今天讲的是这3题，就是未来你可能这3题变成线索，我都可以回去问你别题。OK， 可以吗？好，到这边可以了。好，那你会说，老师，那课纲没有，为什么你要教3分点？哦，对，因为课纲没有，但是课纲一直喜欢考什么？他喜欢考2种点，也在三角形内部。我觉得我电脑怪怪的，我应该重开机，我跟大家解释一下，好不好？好，我先讲一下哦，就不管它，早上开太久。好啦，你要解释就是算好。我们先讲哦。好，你看哦，我今天给你面积是我给你的，对不对？那有没有哪一种题，有一种点是在圆的三角形的内部，而且它的面积其实我不用告诉你，你自己也知道，它会是几比几？内心还有一种形叫做更简单的形叫做重心。我只要告诉你重心，重心一定在三角形内部，没有像重心在斜边中点的，那是 Y 型 ，OK。重心在中间，而且呢，它面积比例我也不用跟你讲，你国中就知
知道1:1:1，所以你用重心就可以写出这个东西，1+1+1/1就是1/3，往下推就可以推出一切东西。所以你会推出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重心会满足一件事情，叫做 GA 加 GB 加 GC 会等于零向量，会等于零向量嘛，对不对？GA 加 GB 加 GC，为什么会这样？你就把 O 改成 G 就好了。最后3丢过去，就真的1:1:1啊，没错嘛。OK， 好，那还有一种刚才同学讲的内心，内心它也会在三角形内部，但是它面积比例你可能需要去算一下，但是那个算很简单，就是边长比。因为内心的在里面之后所形成的面积比例刚好会等于边长比例，因为内心叫做内切圆圆系，它到三边垂直距离都一样，所以这3个三角形的面的高是一样的，但是它的底不一样，所以面积比刚好是等于边长比，所以你就可以用重心跟用内心写出这些问题，而这些问题都包含在3分点里面。再给这个是机会，好，不给你机会，给机会就好了，好，这样会啊。所以我们刚才就讲到，如果今天我这个题目的推广，其实那个点可能叫做重心，那个点可能叫做内心。好，学制里面考的就是重心，学制就跟你讲重心，那你就可以慢慢做。但是我也可以用3分点来直接写结论，这样可以吗？这样可以吗？好，这边就讲完了。好，3分点我这样算把你讲完了。如果你还有不懂，我就建议你上网去看一下那个结果，这样可以吗？